大家好，我是李大仙。今天继续训练玄凤，依旧是利用控时法，早上拿走10盒，白天进行训练。首先来复习一下昨天的内容。右手拿10盒，左手伸手指，让他主动站上手指过来吃啊。现在是他能够得着10盒的状态，我们慢慢拉远10盒，让他主动站到我的手指上。因为昨天我训练了很多次啊，已经到达很熟练的状态了，所以今天不用费多大劲儿啊，他就主动上来了。有朋友留言给我说，他的鸟第一天训练好了一个动作，第二天又不会了，是怎么回事？这是因为啊，第一天的训练次数不够，这样第二天给他多温习几遍，加强一下熟练程度，不然一个动作训练不好啊，下一个动作就会受影响了。现在我继续尝试摸他的脖子，这也是昨天训练的成果啊，没有什么反抗。昨天的训练内容熟练的温习过一遍之后啊，就可以进行今天的新动作了。现在把它放回笼门口，接下来进行我们今天的训练内容。我坐远一点啊，那就是让它进行飞手训练，主动飞上手过来吃食。这一步难度比较大，而且非常关键。玄凤开始做伸展动作了，难道是热身运动吗？看它会不会飞过来啊，今天的第一次尝试。其实昨天我也尝试了几次，没有成功。等了大概2-3分钟，不过来就先放弃了。又过了一会儿，再来进行第二次尝试，好像依旧不为所动啊。让我来先引诱一下它吧。来，上手。主动来迎接它还是很容易的，先让它吃2口过瘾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把它放回去，再来进行第3次的尝试啊。来，过来。等了一会儿依旧不过来，只能再次放弃了。又过了好一会儿啊，再来进行第3次尝试吧。感觉它现在越来越主动了啊，站上来倒是挺麻利的。让它主动飞手其实很有难度，这就需要我们有足够的耐心，进行多次的尝试。一旦它敢飞过来了，那接下来就容易多了。等了大概2-3分钟啊，飞过来了啊，可以，努力没有白费，终于可以主动飞手了啊。来奖励它多吃一会儿。今天是训练它的第5天啊，终于可以主动飞手了，这算是前进了一大步。这一步一定要多次的训练，给它训练熟练了，吃一小会儿之后再把它放回笼门口。接下来训练第2次飞手啊，看看第2次用多长时间啊。依旧是在做伸展运动，像是在做热身一样。又飞过来了。第2次就没有多少犹豫了，很干脆就飞过来了。再给它吃一小会儿，再把它放回笼门口，进行第3次训练。训练的次数一定要够多啊，越多越好。第3次依然是很干脆啊。接下来我会逐渐拉长飞手的距离，甚至拉到一定的程度啊，都可以进行较远训练了。那是户外放飞的基础啊。这正训练着呢，小太阳憨憨过来了。玄凤生气了，直接对着小太阳哈气，抢了自己的10盒，能不生气吗？今天的训练就到这了啊，我们明天接着训。